好，这节课呢，我给大家讲一个小专题，叫做直线横过定点。这个专题呀，特别的有用。我们看一下啊，直线横过定点的问题呢，我们是有两种方法去做的啊。我以这个第一个题为例，第一个题呢，它是 y 等于 kx 加 3k 减2。那么我采用的第一个方法，我就是给 k 赋值，因为 k 是属于 R 的，我给 k 赋值，我得到两条直线，然后求这样的两条直线的交点。比如说，当 k 等于0的时候，这条直线就变成了 y 等于负2。当 k 我们就赋值的时候，就要给它赋最简单的值。当 k 等于1的时候，那么这条直线就变成了 y 等于 x 加3再减2，那就是加1。然后呢，我给 y 等于负2和 y 等于 x 加1这两条直线联立。y 等于负2带到这里来，把1移过去 ，x 就等于负3。所以呢，这个方程组的解就是负3到负2。也就是给 k 赋值得到两条确切的直线，这两条直线的交点是负3到负2，这两条直线都过负3到负2这个点了。那么是不是当 k 属于 R 的时候，所有的直线都经过这个点呢？如果都经过，它就是这个直线系方程横过的定点。那么我就把这对坐标带到这里边来，看看左右两边是不是相等。左边呢 y 就是负2，右边呢这 k 不变不动x 取负3，负 3k 加上 3k， 然后再减2。无论 k 取什么值，正负 3k 都约掉了，它也等于负2，所以左是等于右的无论 k 取任何值，这对坐标都满足这个方程，所以所有的这些直线都经过了这个点。那么这种方法我们把它叫做赋值法，给参数赋值得到确切的两条直线，然后求出这两条直线的交点，然后验证是不是所有的这些直线都过了同一个点，这是赋值法。那么我们还可以采用一个方法，叫什么呢？我先做，然后我再说。我接下来采用的这个方法是，原来横过定点就是无论 k 取什么值 ，k 都没起作用。你取不同的值，对我直线过的这个点没有任何的影响。所以呢，我就把它变成 y 等于 k 倍的 x 加3再减2。既然 k 取1、k 取2、k 取任何实数对我都没有影响，那么我就只能让 x 加3等于0。这样呢 k 无论取任何实数乘以0，它都是0。0减2，相应的 y 值就等于负2了。所以 x 就等于负3， y 等于负2我也得到了负3到负2的这个点。也就是把 k 是参数，把它分离出来，然后让它的倍数，让它的系数等于0，那么它就不起作用了。无论它取任何一个值乘以0，它都是0，所以就对我没有任何影响。那么第二种方法，我们就把它叫做分离参数。把字母提出来，我们用的最多的方法就是第二种方法，分离参数让它的系数等于0，它就不起作用了。它无论取任何实数对我都没有影响。好，这就是横过定点的两种做法。第一个题呢，横过负3到负2，我们已经做完了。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，依然是 m 属于 R。让 m 不起作用，那我怎么办呢？就把它展开 ，mx 减 x 加上 2my 减 y 等于 m 减5，把所有跟 m 有关的式子结合到一块儿，把 m 提出来。
这一项剩个 x， 这一项剩个 2y， 把它移过来变成减1，剩下的这些项把它移过来是5减 x 减 y， 右边就等于0。M 取不同的值，我代表不同的直线，无论你代表谁，对我过的点都没有影响。那么我只需要让 x 加 2y 减1等于0，M 取任何实数乘以0，这一项都是0。加上它再等于0，5减 x 减 y 等于0。解这个方程组，这是方程1、方程2、方程1加上方程2，正负 x 就约掉了，2y 加上负 y 就是 y，5加上负1，所以是4，y 就等于负4。把 y 等于负4带到这儿，负8、负9，所以 x 就等于9。所以呢，我这些直线呢都过了9斗负4的这个点，所以它横过9斗负4我们可以验证一下或者呢，你给 m 赋2个值，得到2条相交，得到2条直线，然后联立方程组也会得到这样的结果。然后再看看这个坐标是不是满足了左边等于右边。好，第3个题呢，我们也是用分离参数的办法去做。那么这道题和刚才的略有不同，因为它的参数既有平方的项，也有一次的项，所以 y 等于通通都展开 m 方倍的 x 加上 2mx 加上 2x 减去 3m 的平方减 6m 减1。m 方的项结合到一块儿，m 的项结合到一块儿，其他的项和 m 没有关的结合到一块儿，它们俩一结合 m 方提出来 x 减3，这两项一结合加上 2m 倍的括号，它剩一个 x， 它剩一个负3，然后加上 2x 减1，把 y 移过来，减 y 再减1，然后左边什么也没有了，等于0。那么让 m 不起作用，所以 x 减3就等于0，x 减3等于0，它俩是一样的，所以 m 取任何实数乘以0乘以0，它都是0。那么0加0再加上它等于0，2x 减 y 减1也等于0，于是我就得到 x 是等于3的，2、3的6，6减1是5，y 是等于5的。所以呢，这些直线都过3斗5，都过3斗5这个点，这就是直线横过定点。我们一般有2种方法去做。好，刚才呢都是比较直接的应用。那么有些问题它不会直接考你直线横过定点了，而是呢，以其他的方式出现。你得能够观察出来，它是在考你直线横过定点这个知识点。下面我们看一下这道题这道题是给了我直线，含有参数，求证无论 a 取什么值你代表怎样的直线，直线总过第一象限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想了，那直线有好多呀，为什么要总过第一象限？你看我这条直线就不过第一象限，我也可以不过第一象限。那既然无论 a 取什么值，我代表无数条直线，所有的直线都经过第一象限，那它一定是经过了第一象限的点。所以这道题呢，它是变相的在考你直线横过定点的问题。那有的同学说，老师，我看到的时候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他在考我这个知识点，那怎么办？你就记住一条，以后给你的直线方程，只要里边含有参数，只要这个直线不是确定的，含有字母，你就一定要先考虑一下它是不是横过定点了好，
那么我们用第二种方式啊，整理一下 ay 减 2y 等于 3ax 减 x 再减1，把含有 a 的项放在一块儿，其他的项放在一块儿，都移到同一侧。a 提出来分离参数吗？这项剩个 y 减去 3x， 把它移过来，加上 x 减 2y 落下来加1，然后右边等于0。无论 a 取任何实数，我们这些条直线啊都过同一个点，那就是让 a 不起作用，让它的系数等于0，它就不起作用了。取任何实数乘以0就是0， 0加它等于0， x 减 2y 加1就等于0。这是方程1，方程2，我把方程1乘以2加上方程2得2y 减 6x 等于0， x 减 2y 加1等于0，两个方程一相加，负 5x 加1等于0，所以 5x 等于1， x 等于1/5。相应的 y 值呢？1/5乘以3， 3/5移过来 y 就等于3/5。那么所有的直线横过同一个点，1/5到3/5这个点。由于1/5到3/5，它是第一象限内的点。既然你这条直线一定要经过第一象限的这个点，那么它做出来的直线就一定横过第一象限。所以这道题呢，它是变相的在考你横过定点的问题。好，这是第一个问，我们求完了，它经过第一象限的点做出来的所有的直线，当然都经过第一象限了。好，第二个问题，他说使直线不过第二象限。那这道题我们再分析一下。由于第一个问呢，我们已经知道了直线是横过1/5到3/5这个点的。要想让直线不过第二象限，那么我首先考虑的就是特殊的。显然呢，特殊的直线不妨有2条，一条呢是斜率不存在的时候，也就是我经过横过的定点做了一条倾斜角是90度，垂直于 x 轴，或者说平行于 y 轴的直线，它的斜率不存在。那么这条直线就是 x 等于1/5，显然它就没有经过第二象限，它就是满足条件的。除此之外呢，我就开始悄悄，还有一条特殊的直线，平行于 x 轴，斜率是0的，那显然不可以。它平行于 x 轴，它一定是经过第二象限的。好，那么我把手放在这儿平行的不可以，我开始左右移动一下。我向右偏的时候呢，我发现直线一延长，经过第二象限了，不可以，所以它绝对不能向右偏。向左偏呢，没经过，偏到什么程度呢？偏到它经过坐标原点的时候，它也没有经过第二象限。如果再继续偏下去，它就经过第二象限了。所以我们就知道，所有经过1/5到3/5这个点还不经过第二象限的那些条直线，就夹在这条线和这条线，夹在它们俩之间。那么我分2种情况，第一种情况，斜率不存在。斜率不存在的时候，你看我这个直线的方程，它不是 a 减2倍的 y 等于它，斜率要不存在，说明什么？说明 a 减2等于0，说明 a 等于2。a 等于2， 2减2是0， 0乘以 y 这一项就没有了。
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得到的是啥呢？左边是0，右边是 a 取2，2三得6，6减1是5，5x 减1就是 x 等于1/5，就是这条线，就是斜率不存在，满足了直线没有经过第二象限，所以 a 等于2，我们是要着的这个结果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斜率存在。斜率存在的时候，那它就开始向左偏到这个位置，这是坐标原点00，此时此刻它的斜率是啥呢？纵坐标的差除以横坐标的差，它就是3/5减0除以1/5减0，3/5除以1/5，所以它的斜率就是3。然后呢，我们建立直角坐标系，我要画一下正切函数的图像，这是2/π。画一下正切曲线，这是倾斜角。他问我字母 A 的取值范围是吧？字母 A 的取值范围我怎么来表示呢？也就是让它的斜率斜率的值不能再往上翘了，再往上翘它就变得扁了。越在这里边，它的倾斜角越大，它的斜率的值就越大。所以呢，斜率存在，也就是 a 不等于2的时候，我把它画成斜截式 ，y 就等于 a 减2/3a 减1倍的 x 减去 a 减1/2，这是它的斜率。如果它继续向左，倾斜程度变小了，倾斜角也变小了，斜率变小了，它就经过第二象限了，也就是 a 减2/3a 减1，它的是大于等于，在这儿的时候斜率是3，越往右越陡峭，斜率越大，它应该大于等于3。所以我们只需要解它就够了。把3移过来 ，a 减2/3a 减1减3大于等于0。a 减2/3a 减1减去3倍的 a 减2减3a 加6大于等于0。正负3a 约了，上面就剩5，所以只需要 a 减2大于0就可以了，也就是 a 大于2。那么 a 大于2也行 ，a 等于2斜率不存在的时候，它也满足条件，所以综上圈1和圈2，我们得到 a 是大于等于2的。这就是直线横过定点它的变化一点的题，考的不是很直接。我们再看一道题，下面的这个题是，无论 k 为任何实数，这样一条直线横过定点，如果另一条直线恰好过此定点，让我求这个代数式的最值。这道题还是比较明显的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已知的直线是 2k 减1倍的 x 减去 k 加3倍的 y 减去 k 减11等于0。展开分离参数 2kx 减 x 减去 ky 减 3y 减 k 加11等于0。我们把所有和 k 有关的式值放在一块儿，和 k 没有关的式值放在一块儿，然后把 k 提出来。第一项剩个 2x， 它剩个 y， 然后它剩个-1，减去括号 x 加 3y 减11等于0。k 取
不同的值代表不同的直线，无论你开取什么值，我们这些条直线横过定点，让它不起作用，那就是让它的系数等于0。任何实数乘以0就是0，零减它等于0，那就说明 x 加 3y 减11也是等于0。这是方程1，这是方程2，方程1减去方程2乘以2，得方程1是2x 减 y 减1等于0，方程2乘以2是2x 加6y 减去22等于0，它们俩一相减 x 就约掉了，负7y， 负1减负1加22，那就是加上21等于0，y 等于3。把 y 等于3带到这里来 ，2x 减4等于0 ，2x 等于4，x 就等于2。所以所有的这些条直线横过2等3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求完了，它是横过2等3。那么另一条直线呢，恰好过了这个定点。所以这个点就满足这条直线的方程，把 x 等于2带进来 ，2m 加上把 y 等于3带进来 ，2m 加上3n等于2，我就得到了一个定值啊。我一看让我求这个代数式的最值，那肯定要用到均值。用到均值的时候，那我常常就需要定值。所以呢，m 分之3加上2n分之1，我要求它的最值，它是 a 加 b 的形 ，a 加 b 大于等于2倍的根号下 ab， 我需要它们的极是定值，极不是定值，没有定值，那我就要构造倒数，所以我在 m 分之3加上2n分之1的基础上，我给它乘以 2m 加 3n， 我是为了构造倒数。我乘以这个代数式相当于乘了一个2，我再除个2分之1，然后分配率，它们俩一乘 m 约掉了2、3得6，它俩一乘呢加上 m 分之9n， 然后加上2约掉了 n 分之 m， 它们俩一乘呢 n 约掉了，加上2分之3。2分之1倍的2分之12加上2分之3 2分之15加上 m 分之9n 加上 n 分之 m， 所以它是4分之15加上2分之1倍的 m 分之9n 加上 n 分之 m， 这是 a， 这是 b 啊。我们看一下题中有没有说这 mn 是正实数，一正做到了。任何两个正数的和大于等于4分之15落下来，2分之1落下来，任何两个正数的和大于等于2倍的根号下，它们俩的积 n 约了 m 约了剩9，2和2约了9，开出来是3，3是4分之12加上4分之15，它等于4分之27啊。然后我们再考虑一下等号存在的条件，我是在这儿应用的均值，当且仅当m 分之9n等于 n 分之 m， 还要结合 2m 加上 3n等于2，我要求出 m 和 n 的相应的值。这个式子呢，我们就得到 9n 方等于 m 方，于是呢，我们就得到 3n 是等于 m 的 ，m 加 2m， 3m 等于2 ，m 等于3分之2，m 等于3分之2，n 呢把它除过去 ，n 就等于9分之2。当它们取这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就得到这个式子的都比它大，等于它的时候就是它的最小值，最小值是4分之27。好，这道题呢依然是它比较直接，就是直线横过定点。然后和其他均值不等式的知识结合。我们再看一道题。当我们做到这儿的时候啊，我们对这个横过定点就理解的比较深透了，应用它来做题。
就比较灵活置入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道题。这道题呢要复杂一些，它还要和我们之前学的两条直线的位置关系相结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道题。已知直线 L1 是这样一个方程，直线 L2， 它们俩相交于点 P。对于任意的实数 m， 两个直线分别横过定点 A 和 B 这是题中提到了这两条直线横过定点，我们一定要把横过的定点求出来。即使它没有提到，刚才老师说了，只要你遇到的直线不是确切的，它是直线系方程，在方程当中含有字母，你就一定要主动的考虑它是不是过定点了。那既然他问了，我们就更要求所过的定点了。所以 L1。x 加上，我把它都展开 ，my 加 y 减 2m 减2等于0。我们采用的是第二个方法，分参的方法。x 加 y 减2加上 m 倍的 y 减2等于0。m 取不同的实数，代表无数条不同的直线。那么无论你取啥，我们那些直线过同一个点，让它不起作用 ，y 减2等于0，它就随便取值了，乘以0还是0， 0加它等于0，说明 x 加 y 减2也等于0。这个呢，得到的是 y 等于2，带到这里来 ，x 等于0，显然呢，点 A 就是0到2，也就是 L1 这个直线系的所有的方程都过0到2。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 L2。L2 呢，我也把它展开，变成 mx 加 x 减 y 减 2m 减2等于0。还有 m 的项结合到一块儿 ，m 提出来 x 减2，m 提出来 x 减2，加上 x 减 y 减2等于0。让 m 不起作用 ，x 减2等于0，0 m 乘以0是0， 0加它等于0，说明 x 减 y 减2也等于0，所以我们得到 x 是等于2的，2减2是0，y 是0，显然所有的L2 这些直线系的所有直线方程都横过2到0这个点。这两条直线呢，它过的定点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我们接着审题，这两条直线还相交了，它的交点是 P， 那么让我们求 PA 加 PB 的最大值。我是不是马上就要把 PA 把这个两条直线联立解方程组呢？即使我现在把两条直线分成联立构造成了二元一次方程组，我解出来的这个交点 P， 它也是含有字母 m 的坐标是含有字母 m 的代数式，我们也不知道点 P 的坐标是什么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我先不连方程组，我要干什么呢？我要观察两条直线的位置关系，因为在我读题的时候，我发现1倍的 x，m 加1倍的 y。m 加1倍的 x， 这是负1倍的 y， 所以我在读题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两条直线呢，它有关系，什么关系呢 ？L1 的直线是 x 加上 m 加1倍的 y 减去 2m 减2等于0。按照我们的习惯 ，m 加1倍的 x 减去 y。减去 2m 减2等于0，我们看 x 的系数的积1乘以 m 加1，加上 m 加1负号归它的系数自己所有，加上负1倍的意思，所以它乘以负1。你看，是不是我们发现 x 和 y 对应系数的积相加等于0？所以我们就得到啥了呢 ？L1 是垂直于 L2 的，
得到了两条直线互相垂直。好吧，那我们就间隙也可以，不间隙也可以，没有关系的。一个呢是经过0到2了，一个呢横过定点2到0了。那么两条直线还是什么呀？互相垂直的。比如说这是 L1，这是 L2， 它们俩是互相垂直的。那么点 P 呢，就是它们俩的交点，显然这个点就是点 P。这个点呢，一个是点 A， 点 A 是0到2，点 B 是2到0。我们要求的是 PA 加 PB， 它们俩和的最大值。所以我不要上来一看有交点了，马上就联立。你先学会剖析，把它们所有的关系都找到。那难道我还是要把点 P 求出来，表达 PA？用两点间的距离表达 PB， 用两点间的距离。这两点间的距离它是有根号的，根号下x1减x2的方加 y1减 y2的方，加上根号下。那我要求那样的一个长长的两个根号形式的式子，它的最大值显然就很困难。那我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可以想到，只要求最值，你就不妨考虑均值不等式。那均值不等式怎么用呢？我们回顾一下我给大家回顾一下。首先呢 ，a 方加 b 方大于等于 2ab， 这是真理永远成立的一种不等关系。然后我们再看2分之 a 加 b 括号的平方，它等于啥呢？它等于4分之a 方加 b 方加 2ab 分子分母分别平方。那么 2ab 是小于等于 a 方加 b 方的，这是个真理型的不等式别的我都不变，4分之不变 ，a 方加 b 方也不变，单单说 2ab 它小于等于 a 方加 b 方。所以呢 2a 方 2b 方2分之 a 方加 b 方。由于都是正数a 和 b 都是正数，那么2分之 a 加 b 就小于等于，两边开根号要取算数根，它小于等于2分之 a 方加 b 方。a 加 b 小于等于2倍的根号下2分之 a 方加 b 方，把2移到根号里边，变成4乘以2分之 a 方加 b 方，所以它等于2倍的 a 方加 b 方。a 加 b 小于等于根号下2倍的 a 方加 b 方。什么时候取到等号呢？你看我这个式子是咋来的？我就在这儿应用了一下均值，对吧？它等号存在的条件是当切仅当 a 等于 b， 之后呢都是在等价变形，等价变形。所以什么时候取到等号？当切仅当 a 等于 b 的时候，我们才能够取到等号。说老师，你为什么均值不等式它有好多种形式，你为什么要得到这个结论呢？因为在这道题当中，它出现了垂直。这个垂直我怎么用呢？我当然要连接 AB 呀。我当然要使用勾股定理 ，PA 的平方加上 PB 的平方，我是等于 AB 的平方的。这是2，这是2AB 是多少呢？2的平方加上2的平方，4加4，AB 的平方它是等于8的，也就是它们俩的平方和是一个定值。所以呢，我要求的虽然是 PA 加 PB， 我就想让它与 PA 方加 PB 方有关系。
你看 a 加 b 是不是小于等于2倍的根号下 a 方加 b 方？所以它一定小于等于根号下2倍的 pa 方加上 pb 的平方。pa 方加上 pb 方是个定值，它是8，28根号16开出来就是4。什么时候取到等号呢？当切仅当 a 等于 b，pa 等于 pb，pa 等于 pb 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取到这个最值都比4小，等于4的时候，就是它的最大值。所以呢，这个题呀，它所有的这些知识融合到一块儿，我们去解决问题的时候，那么问题就变得复杂了。我们呢，要把每一个模块、每一个具体的知识点都学清楚、学透彻、理解深刻。那么，当这些知识融合的时候，我们经过一定的训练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解决复杂的问题了。好，有关直线横过定点的问题，我就给大家讲这么多。下节课给大家讲另一个小专题，叫终点的问题。